成都秋雨圣约教会是一间被特别击打的教会，也是一间被主特别恩待的教会。在王一牧师入狱以后，李英强长老成为这间教会的一个比较重要的带领人之一。李英强长老是2018年10月被按立为长老，在一个多月以后就发生了129教案，他也在那个时候入狱8个月。在2019年8月他出狱以后，他就一直在成都带领和服侍秋雨圣约教会。今天他因为被警察带走了，他没有办法来这里跟大家见面，那他就只好提前为我们录制了一段视频。他今天分享的题目是十架窄路，你我同行。亲爱的弟兄姊妹平安。当你们看到这段视频的时候，是2023年12月9日的晚上，离129教案5年了。真是流光容易把人抛，时间过得太快。实在穿上曰逝者如斯夫，上帝用时间的流水把我们过去5年所经历的许多的痛苦、眼泪、征战好像都带走了，但是其实都是存在主永恒的国度当中。我们感谢主赐给我们这样的一个恩典，使我们一同在这样的一个时代来认识他，来经历他的恩典。在这个夜晚，我不想分享太多我们是如何蒙恩能够得以今天还能够站立。我也不想分享太多主如何使用秋雨圣约教会在过去这几年当中还能够植堂，还能够布道，还能够从事许多公开的侍奉我想跟大家稍微分享一点我们的软弱和我们的艰难。在过去的这5年当中，我们有很多的弟兄姊妹在成都这个城市里面被不断的驱赶，不断的搬家。我们有许多的弟兄姊妹丢掉了工作，现在甚至可能找不到工作。我们常常有常常有很多的同工弟兄姊妹因为被长期的看守、长期的跟踪、被骚扰，经历生活上很多的艰难。亲爱的弟兄姊妹，今天站在你们面前的秋雨圣约教会，没有会堂，我们的主任牧师还在监狱当中，到今天他坐牢满5年。我们许多的事工其实都无法开展。我们很多的弟兄姊妹在遭遇艰难的时候，最需要教会的牧者同工来安慰陪伴的时候，我们常常是不能够到现场。我们所经历的真的是有谁软弱我们不软弱呢？这句话真的是对我们这5年来最好的一个总结和写照。亲爱的弟兄姊妹，也许你们从外面看来，这间教会好像是一个勇敢的教会，是个坚强的教会。但是我要说，其实这是一间软弱的教会。我们一直处在艰难当中，我们的传道人常年生活在内外的这种征战当中，很难得到身心的安息，常常在疲惫在困乏
在焦虑、在软弱当中服侍。亲爱的弟兄姊妹，为什么我们一直在这样的状态当中呢？我想其中有一个很重要的原因，是因为这间教会一直坚持走十字架的道路，坚持走公开化的道路。我当然知道，公开化的道路并不是福音所必须的，并不是所有的教会都必须走这个公开化的道路。我们从历史上看到以利亚，当他以为只有他为耶和华大发热心的时候，其实主说有他在以色列当中隐藏了7000人。我们呢，我们当然知道啊，公开化道路并不是福音最必须的应用，当然它更不是福音本身。但是，亲爱的弟兄姊妹，这间教会从上帝那里所领受的这个公开化的道路，意味着这间教会是愿意在国度当中吸引逼迫的火力。王一牧师在的时候是这样，今天王一牧师不在我们当中服侍，他在高墙里面，这间教会在这几年当中依然持守这一点，不是因为我们觉得我们自己有力量了不起，而是我们看见主在我们当中的恩典和他的托付，因为我们看见在我们这个时代有无数的伤心的、疲惫的、软弱的，在黑暗当中找不着出路的人。我们深愿他们能够听到福音。他们怎么能够听到福音呢？我们用一种悄悄的一种方式固然可以传福音，但是我们也看见主给我们这间教会把我们放在众人的关注当中，不只是众教会的关注当中，也放在甚至中国社会的关注当中。我们得了这样的恩典，不是为我们自己，乃是要把福音见证出来。上帝把王一牧师放在这间教会，上帝把过去这些年当中中国社会的许多的有识之士放在这间教会，生命被翻转、被牧养，真正被福音得着，不是为了我们这几百个人，而是为了在这一个时代来见证主的恩典和福音。所以我们是软弱的，但是主的福音却是大能的。我们感谢主，今天可能可以说是中国教会这20-30年来最艰难的时候了。因为从前我们有的一些的灰色的生存空间，其实现在都已经被没收了，被消除了。从法律的意义上讲，所有的家庭教会，凡是不在宗教局登记，凡是不挂靠3字的，全部都是非法的。那么就意味着这些教会所有的牧师、长老、传道、同工、带领的人，都是非法的宗教教职人员。这些教会所收的奉献，全部都可以当作是诈骗。这些教会所印的书籍，所开展的基督教教育的事工，
全部都可以用非法经营罪来定罪。而至于这些教会每一次的聚会，包括主日聚会，甚至包括小组的聚集，都是叫非法聚集。所以，亲爱的弟兄姊妹，我们其实没有任何幻想的空间。秋雨圣约教会不是因为在政治上有什么样的企图而不断的经历逼迫，而是因为我们在福音，在主所托付的意向上的持守。感谢主，我想这一点越来越多的弟兄姊妹现在是看清楚了。王一牧师不是因为搞政治，而是因为他对基督的忠心，他坚守在福音上的那一个持守不妥协，他坚持教会要担当自己的使命，要担当主托付的对这个族群的要见证福音的这样的使命。他是因为爱不是因为恨，他是因为主所赐的这样的一个先知的一个使命，而要向这个时代来说话。感谢主我们教会的现在的这些传道人同工，我们都是没有恩赐、没有能力其实都是普通的传道人。但是我们看见主带领王一牧师所走的这条路是美好的，我们愿意继续的走这样的路。我们过去的这几年的软弱，但是在十字架的道路上软弱，也因着过去这些年的经历，我们越发的看见十字架的真理是如此的清晰和真实。我们也深愿在这间教会，在更多的教会，有更多的人被这个十字架的真理来装备，得着那个十字架的生命。我们也更加的盼望有更多的教会能够成为十字架的教会，就是不以一时的利益得失，不以一群人自己的安危得失作为计较，而是以主的国和主的义为念，能够真正来见证，以十字架的方式来传讲十字架的福音。我感谢主。是的，亲爱的弟兄姊妹，我想是你们的代祷，在过去的几年当中拖住了这间教会。虽然直到今天我们依然是软弱，依然是无能，但是我们相信上帝的主权，我们相信神在人的国中掌权，神为邪恶划定了界限，我们相信耶稣基督的恩典，我们相信耶稣基督降世为要拯救罪人，这话是十分可佩服的，是真实的。我们许多的同胞将要因着基督的恩典而得救，主也使用他的教会，在这个过程当中要来继续的来拓展他的国度。我们也相信圣灵的大能，圣灵必要继续的在这个国度当中翻转人心，把得救的人嫁给教会。感谢主，亲爱的弟兄姊妹，虽然经历许多的艰难，但是基督是主，恩典为王，背负十架奋兴福音，依然是秋雨神学教会的意向宣言。我们所持守的依然是中国福音化、教会国度化、文化基督化的三化意向，而且我们依然在软弱和战兢当中坚持走公开化的道路，因为城造在山上是不能隐藏的。
人点灯不是放在斗底下，是放在灯台上，就照亮一家的人。因为主在暗中所告诉我们的，他说你要在房顶上宣扬出来。因为我们既然被差如羊进入狼群，我们所顾惜的不是我们自己的安危和性命，乃是主他所托付的使命。我们感谢主。所以亲爱的弟兄姊妹，今天秋雨圣约教会的这一群的会众站在大家面前，是一群软弱的人，是一群软弱的同工所服侍的一群软弱的会众。我们有什么可夸口的呢？我们唯独要夸口，指着主的十字架来夸口。我们要夸口我们自己的软弱，因为实在是我们看见主的恩典是够我们用的。我们何时软弱，主的恩典进到我们的生命当中，就使我们稍稍的能够得以刚强。所以我感谢主，我深愿在这个夜晚，亲爱的弟兄姊妹，我们一同来数算主的恩典，我们一同来仰望耶稣基督的十字架的时候，愿主圣灵的大能在今天参会的弟兄姊妹当中感动许多人的心。正如王一牧师曾经在2018年的时候说，他盼望在2018年教会大遭逼迫的时候，有许多的人蒙召起来要服侍教会。亲爱的弟兄姊妹，今天我虽然是透过视频向你们讲话，但是我依然要奉主的名，在你们当中来问你们，在中国家庭教会进入到这样的艰难，进入到这样的患难，进入到这样的黑暗当中的时候，你是否愿意奉献自己起来，将自己的一生交给主来服侍他？如果你愿意，你可以向主来祷告。我深愿在这个夜晚，有许多的弟兄姊妹，你们可以向主来举手，你们可以奉献自己，来和王一牧师一起，和秋雨圣约教会一起，和这个时代所有的忠于主的教训，忠于主的福音，委身在耶稣基督十字架的爱当中，愿意同心合意的来走十字架的道路，来奋兴福音。许多的弟兄姊妹一起，我们一起来服侍主。如果你愿意，我请你可以开始立志预备自己。我深愿在服侍耶稣基督的这条道路上，我们可以相逢。我深愿在这十字架的道路上，我们可以一再的相遇。感谢主，愿主的恩典今日在这个夜晚，在弟兄姊妹当中来得到他自己的荣耀。阿们。感谢主。